好，接下来要来介绍齿条小齿轮。我们打开组合键课程2进阶结合的这台车子。好，我们要让它产生这样一个的动作，那这样一个动作要怎么的来做？我们切换至模型主态的练习，好，然后把之前做过的结合条件暂时先把它给抑制掉。好，那我们结合条件选择机械结合的齿条小齿轮。那这边的话，好，我们就是选择这个齿条的一个边线就可以了。那这选择这个的圆的面，好了之后，给它一个大概是6好了，按下 Enter。好，此时可以先暂时不用离开这个结合的条件，先做一下示意的动作。好，不行的话，那就是再调。好，就这样子。那切换到这边的话，它会帮你自动的换算。好，假设说我这边的话是输入15，按下 Enter， 切换到这边的话，它会去告诉你说，我前进的15米里的话，大概是1圈。好，那如果说把这里切换425，那当然会转的会比较慢一些。好，那再切换过来这边的话，它会帮你自动的换算回来。好，也就是说，你刚才输入5米里的话，就是我前进5米里的话是1圈。好，那前进5米里的话1圈等于是这小齿轮的结缘的直径。那当然这个数字并不是我们小齿轮的结缘的直径。好，我必须要开启这个的零件档才有办法去求。好，介绍完毕。